耶！黄美娟小姐，耶！你跟这个网红小天王郑洁时一起合作哇，爆红！是他写的，就是陈慧娟写的。慧娟，你幸福，你来就是做正事，这些都你写的。歌呢，真的非常好听，比梁文音好听。玫瑰花跟牡丹花很难去类比啊。我有糖度要半糖，天气冷就续命。